现在是美国山地时间晚上12点半，目前外面的温度呢应该是低于-9°C，这个合成摄氏呢应该是-20多度。我想在国内的朋友们呢，包括我，没有体会过这样低的温度，所以说下面就让我用这壶烧开了的水来给大家展示-20多度的样子。一起走。喜欢我的视频，关注我。